行不行！陌生人敲家门，不开不开！我们是充电宝贝不上当。小灰灰，你看，想不到这么快就有坏人来了。接下来就让哥哥教你怎么驱赶坏人。你们还不开门啊？可恶的坏人，休想来抓我们小蛋仔！我请你吃狗屎！你们！蓝洋洋同学，最近你实在太调皮了。这一次我特地来你家访，必须把你的问题好好的跟你爸说一下。完蛋了，这下我的屁股又要开花了啊！懒羊羊哥哥，家蛋们，浪哥又让我帮保安队招人了。加入保安队，这些都有机会拿的。我现在就来教你如何加入我们保安队。首先打开手机里这个，先点这里，再点这里，这里输入秀二妹子并搜索，这个就是了。点这个，进来后再点这个，就可以加入了。记得是秀二妹子哦。懒羊羊哥哥不用担心，可以让我爸爸来假扮你爸爸呀。我爸爸也爱吃屎，我们全家都爱吃屎。不行啊，我们杨村根本不让灰太狼进出的。既然如此，你可以用手机在网上租个爸爸。小灰灰，你说的有道理呀，我现在就去订个店来。您已消费500蛋币订购活贴1个，稍后送达。 1 hour later， 我来！兄弟们，蛋币实在太好赚了，这给人当爹的业务这么快就有人下单了，又能当爹又能赚蛋币，这种感觉实在是爽！快让我看看究竟是谁让我当爹呢？蓝洋洋同学，你爸爸到哪了？这个啊，我爸刚接单。不是，我是说我爸刚下班，现在到门口了。小蛋仔，快开门呀！我是你爸爸。抱歉，实在对不住，都怪我开门实在太着急了。没事，只要能赚到蛋币，被砸一下也没什么。那啥，你记得给我把医药费付了就行。话说你这老脸看着比我岁数都大，让我来当爹有点不合适吧？我来！哇爸，你搞错了，是我下的订单啊。我们老师来家访，你假扮我爸爸应付一下就好。放心吧，我保证让老师开开心心的走。牛批兄弟，必须的。蓝洋洋爸爸，我这次来家访就是为了跟你说一下，蓝洋洋同学的期末成绩非常不理想啊。不理想？有多不理想啊？蓝洋洋这次数学只考了37分。我去，蓝洋考的都是些啥呀？我闭着眼睛蒙都比你考得高啊！兄弟们，你们平时数学能考多少分？比蓝洋高的扣1，比蓝洋低的扣2。话说，不会真的有人比懒羊羊考的分还低吧？我竟无言以对。老师，你多解释，我家孩子数学考不好，那应该找数学老师呀。这孩子一到考试的时候，脑子里就想着吃零食，想着就睡着了，醒来就把考试的事给忘了。我觉得这应该怪数学老师没把他叫醒。对。蓝洋洋爸爸，你不要这么偏袒孩子好不好？你们这些当家长的一定要好好教育孩子啊！不对吧，老师？家长教育孩子，那我们还要老师干嘛呀？所以说，老师应该是你的教育方式出问题了。这样吧，你再回去想想自己的问题啊。我和蓝洋就不远送了哈。我既然脑子有点空白，就很晕。等一下，蓝洋洋爸爸，既然来了，就顺便把补考费也交了吧。啥呀？还有补考费呀？没错，补考费一门200蛋币。蓝洋洋同学5门都不及格，所以一共1000蛋币。什么？1000蛋币啊！我这当一次爹才赚500蛋币呀！蓝洋，这钱应该是你交吧？蓝洋洋爸爸，你怎么能让孩子交钱呢？难不成你压根不是孩子的父亲吗？那我交总行了吧？我来！乖儿子，我回来了。听说你们老师今天来家访，哎呦喂，这位就是老师吧？一看就是相貌堂堂，一表人才啊！等一下，你是说你才是蓝洋洋的爸爸？对呀，怎么难道我俩长得不像吗？既然如此，那哪位又是谁的家长？那啥，你们父子重逢，我就不打扰啦。我先走一步了，好家伙，搞不为我是吧？你看我整不生气你就完事了。打死你个龟孙儿！老师，别生气，气大伤身呐！兄弟们，啥情况啊？这镜子为啥一直追着我呀？停！你到底要干嘛？有事说事儿行不？哟。好家伙，这什么意思呀？这破镜子咒我被飞机撞是吧？搞笑！这天空万里无云，哪里来的什么飞机呀？兄弟们，我好像明白了呀，这应该是一面能够预知未来的镜子。就在刚刚，镜子上出现了我被飞机撞飞的画面，现实中没过多久，我还就真被撞了。让我看看啊，现在镜子里的画面是。
哎，不是，这怎么越来越离谱了？大白天的，我居然被航空母舰给砸了！兄弟们，你们说这镜子里的事儿会发生吗？觉得会发生的扣1，觉得不会发生的扣2。我还就不信，这周围啥都没有，你还能凭空出现个航空母舰砸我不成？杀！哎，我去，要不要这么离谱啊？难道镜子里的命运根本逃不掉吗？打死你个龟孙儿！哎，别，离我远一点！我来！王卡，你干嘛呢？咋这么颓废啦？小子，我完了，我被个镜子盯上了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一面能够预知未来的镜子，照镜子的人可以看到自己的未来。好家伙，这么神奇的吗？那让我看看我的未来是什么。哎，完了，小子，你今天要被井盖弹飞了呀！去你丫的！这有什么？大不了我绕开井盖走不就行啦？诸位，老子真的觉得烦。怎么样，王卡？我今天一次也没有被井盖弹飞哦。不仅如此，账号居然还莫名其妙获得了2000大币呢！什么？居然还获得了代币？难不成阻止镜子中的未来发生就能获得奖励？哎呀，那我到底还该不该照镜子呢？哇卡，小子，你们在这吵什么呢？哎呀，浪哥你来了！哎，正好，快来照照这面镜子。哎，你这镜子有点奇怪呀，怎么照不出我的帅脸呢？我多美呀！臭不要脸！我去，这上面怎么会有我挨打的画面啊？哎，老哥，这说明今天大贩子有可能要绑架你，你可一定要小心呐！放心吧，哇卡兄弟，我一定会注意的。 2000 years later， 我来！哇卡兄弟，你遇到真的太准了！今天我在丹南岛巡逻，果然遇到了不少大贩子蠢蠢欲动，所以呢，我集结了所有保安队队员，把他们一网打尽了。奇怪的是，完事之后，我居然多了一件闪电阿隼皮肤。哎，你说这事怪不怪啊？好家伙，看样子改变未来果然会有奖励，这哪是镜子呀，简直就是我的大宝贝儿呀！哎，魔镜，告诉我，我接下来会遇到什么事情呢？打死你个龟孙儿！哎，小子，帮个忙，你等无论发生啥都别打我，到时候奖励的蛋币我分你一半，行吧？哦，行的，那你可不许耍赖哦。必须的。哇卡兄弟，你还在这里干什么？不是说好了一起去看美女舞台表演吗？哎，小子，你别生气啊！机甲大佬，你说啥呢？要去你去，我才不去呢！什么情况？我他妈来了！哇靠！你不是说要帮我抓蛋卖蛋币吗？咱们什么时候行动呀？什么？哇卡，你竟然！哎，小子，你别在这乱讲！抓什么蛋？你个可恶的蛋贩子！告诉你，我已罪恶不共戴天！我来！哇卡兄弟，不好啦！你私藏在我家的蛋币被玉儿发现了，他正打算过来跟小紫告状呢。哎，辉哥，你能不能小点声啊？小紫他会听到的，好不？哎，小紫，你听我解。给老子闭嘴！可恶的哇卡，我说怎么最近少了好多大命，合着都被你藏起来了。战意涌上来了！哎，别，小紫，你听我解释呀！解释什么？你给我乖乖受死！哎，不是吧？为啥只有我不能改变镜子的未来呀？太尴尬了！